近期花莲地震频繁，除了让人坐立难安，也惊动了毛小孩。在光复乡就陆续接获有民众的宠物狗走失，所幸最后在警方的协助之下，都顺利找到主人，寻回爱犬。柴犬一路紧跟粉红上衣女子的脚步走进了派出所，女子寻求远警帮忙。我旁边为什么一直跟着我？而且类似情况稍早也发生在另外几位民众身上，带着法国斗牛犬进了花莲光复派出所。22号傍晚，远警是陆续接获民众带着狗儿来报案，经过了解才发现狗儿都是在街道上徘徊，民众怀疑是狗儿走失了，报警协助找寻失主。分别接获两位民众牵着法斗及柴犬，表示在街上发现有宠物狗在徘徊，疑似迷路找不到回家的方向，故请警方协助通知事主领回。远警先安抚安置狗儿之后，透过辖区的邻里长还有爱狗人士告知狗狗的特征以及项圈颜色款式，同时也在社群网站 po 文。没多久，两只走失狗狗的失主就赶往领回。23号花莲深夜大地震，当然从22号傍晚就陆续出现规模4以上的地震，狗儿可能比较敏感，饲主稍不注意的情况下就冲出家门，之后就不见踪影，还好遇上好心的爱狗民众。